性不良，贵别神，公堂不公，臣必贵。张公公，这王玉雷时常懊悔，这就是害怕。只要不要做亏心事，不怕半夜鬼敲门，快请出老夫人。是，欲请老夫人。大小姐，你伴着魏王去吧。月姑，你快见鬼了！啊，快为王去吧。此王里有计。快私下无人，替我开门来。宋安公。
上门来，当爷爷飞往夫家娘，无奈金锁也带衣裳，无意得亲当爹娘，瞧不了岳母也并来婚姻，想起他将我藏在树篓上，8月呀，寂寞空来人中归。一心的守护情人风心悄悄，不见夜路深衣裳。
王法对配老人，咱要遇见山西境，谁知他偏偏穷归。咱光说说着他心底，圈发动，轰发起，偏上前，妈他不依，也可引起啥子情？见得老娘死于非。嘿，晚上我比阿妹商量嘞，就想来讲。老师，你叫小青，他小气，他谁这样？我个宝贝阿妹到这个时候来要很高，陪老夫你去看一看，是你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你看，你叫人小心，小心你，一定是上病者。对，老婆家长是为何的，他们背起黑的嘞啊！快点，让我们忙快嘞！老部分都死。侬看他小气可以叫去病，哎呀，浑身是汗，一定是恶魔转身。哎呦，侬快点看，一看哦。是。啊！你做什么？原来是王爷娘娘不成嘛！啊，你滚呀！滚下去！辛苦了姐，下去哎！哎呦，宝贝阿妹啊！妈呀！侬这啥天，娘把侬吓死了哎！哎呀，妈，刚才女孩呀做了一个大戏的梦。大戏的梦啊，跟侬刚刚听。妈妈娘啊！哎
亲戚母年相比，心里寒美，自不宜。到底是千金多小气了哦，家之道八德不小。女儿拜见母亲。侬的爱里还与母这个娘吗？女儿不公哦，两也不管。我来问你，宪法与侬说起的婚事，侬到底答应不答应啦？是女儿三那奏明。哎呀，啥子呀？娘是为侬好。要是侬嫁到亲家去，吃个鱼，这个粥，一生一世不用愁，哎，这有啥个不好的？哎呀妈呀！啊，姐姐这样子好，你为什么不将女儿我嫁过去呀？啊！哎呀，宝贝阿囡，这介绍个年纪啊，要比侬对面个阿爹还要大10岁，侬要个。啊，原来我是一个老太子呀！姐姐，你可知道妈妈她替你找了一份好身家，你不想嫁过去呀？我会依着你。你现在，那你去嫁吧。啊！你竟然叫我去嫁一个老太子的，你不能嫁，难道我就能嫁我？好的，这门婚事答应也要你答应，不答应也要你答应。母亲，娘，哼！在来马地三季长江你不是个对面老辈子的女儿家可是欢送子妹，我爱那深深放那多情哦，今生一次相难配。大家知中望两是非，我才生不家爱穷贵，前世老家有情人是流水。你那个穷贵国家呀，找到知道不差，一个自家会。其实郎最好我不爱，在公子在小我愿相随，人生中一句好心爱父离开呀。我去快把老娘个起来吧！哦哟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了！老娘家我吃个太厉害，我是手心痒的，侬去快拿我起来吧！侬手心啊，有穷鬼配是人滚蛋，我要冒着白子谢鬼！母亲，原谅。哼！什么原谅不原谅？朝一道各有各法，家有家规。哼！到底是农家鬼啊，还是老娘姑姑的板子啊？等等，母亲，二宝呀，二宝耶！哎呀，我的娘哎呦，这先杀先死个，哎呦，这对你个，真的了，哎呦！二宝啊，快去背家法。哎呀，不是大龙，是大梅。母亲，母亲，你哥不上我脑，但他。
今麦子新社会，地在结下一泪，亲娘，你撇下我儿子没为人的。天在生，地呀流，情怀哈，苦心思，爹呀定心我。你这精神，看起侬对面个爹娘来噻，想叫老娘姑母回下。我来问你，穷婚配不配？钱家配不配？金家就不配，就我死不配，否则金国贼，死之永不为。啊！你姐姐，你真是把喜意。妈，王爷老不是给你了，不给他，你过来。王爷老不生气，我便是茄子佬大我挂下来你去茄子妹子。哎呀，这个茄子佬，干嘛能心呀他这个茄子官司完你的人嘞？对，把他关起来再说。就像那枪，那么把茄子关在往里走，让他去滚滚，老子杀下去。我心碎不得，我就是母亲。妈妈，哎呀妈，妈不好了，不好了啊！哦，啥个事情嘛？我的妈呀啊！小马草里逼成鸡窝，情书生一朝逼成长歪郎，怪你我一夜不知少一滴，其实你这上来是真心肠。哎呀，天哪，天哪！哎呀，这讨妹配呀，为了翻身啊！妈，哎呦，那个当初娘是越大越忙，别下开始被赶出去，想不到被陈光祖军贵真的为主贵了。哎呦，跟那个嘛那里，对，快点快点快点，把侬阿家去请出来，俺母女啊，家里讲好话飞到了。哎呀妈，你竟然屈不得第一！你想，你平时里这样打他骂他，他违反过我们吗？对呀，刚刚才打了一顿，跟那个爸爸你。妈，一个女孩生得漂亮吗？漂亮漂亮，俺侬是做王娘的了嘛？啊，我记记她长
底像不像你？像，人家都讲俺张家一代凄美花。既说是此，那妈妈为什么不替女孩我想一想你？想？这有啥好想啦？哎呦，囡啊，侬真是聪明透顶，七窍玲珑之心。人家讲4道嘴的无人性，我看4道嘴的时候，阿囡咋出来？妈妈啊，喏，这个女孙子是侬阿家身上抢下来的，侬手一定用得着个。这都是妈妈，快点去准备啊！恭喜老夫人，贺喜老夫人。哦，想必侬也晓得侬过月已经辛苦得中，也是侬下得人的运气来噻。陈公子得中听命长远，应该放弃他小姐上京城为分。这个事情不由侬来操心。老夫人，老奴有望不知当讲不当讲，该讲的讲，不该讲的不要多讲。我该讲的该讲，不该讲的一句都不讲。讲，老夫人。侬今个奴个妻子叫声起老夫人来噻，滚！滚！那个老东西，那个老奴才，这东莞还是都去外面找点好事的啦！哎呦，气呀！对，来个先下手为强。二宝呀，二宝耶！哎呦，二宝呀，喜事，俺屋里向要办喜事嘞！可惜往院里找要闹鬼。二宝，侬呀破鬼呀？真的？哎呦，二宝，这次都不破鬼。哦，那么听娘个话，今夜3更，侬先去后上往院里，娘鬼死的，跟俺屋里向踏平办喜事嘞。我晓得侬是个胆小鬼了啊！是。这个事体千万不好得人家去讲。要是鬼死他大是真哎，娘一顿不能出去楼台，不能他老久。烧得黄一点哦，烧得忙一点哦。烧。哼！情愿上了一出来，不让我跟世上来。
公子，这种替你偿原谅。怎么刚刚从少女了？奉为礼部长史，奉为礼部长史，这可显得你群累了。这要起来你去。小姐，阮松芳，你是什么二小姐？大小姐，本小姐为贪图荣华富贵，与夫人私下一计，妹妹之家要上卷去成亲了啊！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大小姐！你这一死，谁人高兴，谁人流泪；你这一死，谁人分晓，谁人伤心。你这一死，可对得起死去的爹娘啊！爹娘，你这一死，可对得起我养你、宠你、爱你的老农张忠啊！大小姐，你不能死，你要不下去呀！前辈神勇，死无逃生。为见之间，逃出不去，找到陈公子，赎身冤情。我要上京而去，赎身冤情。大小姐，天狼路踏着小人来，自不两人一起到罪。多谢老总吧。大小姐，你要对我啊！你要对我啊！多谢老总吧。一
小林西湖四七桥，大小姐托过梦来三回。因为有我起哄，我跳唱大声，都给你过下去。大小姐，这身陷一锅，咋不赢？想不到美国就你这种惨惨岁月，竟用眼瞧才难听。大小姐，为了我手里我手段衣裳，老总月一弯起火星，我身一火张火里，跳唱声举文明，姑娘你不起我来掌声，这里我是寂寞多情，心太急，一个无辜做了风土人。原来是此王啊！老总大小姐，男子是敲场上配上去，事情是两开水上不难移。关于老婆兄弟，我这次他们要搞生意啊！对呀，他们要当继承亲事了啊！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大小姐。大小姐，走
大小姐，
子，为何不见长老王公一同来见啊？张文公，你说的又是哪一个呀？啊，老姐，原来你说的是他呀！只因他年纪大了，故所以没有来。原来是此。夫人，小姐这里写经你一杯，请夫人虚名赐杯。这交杯主里是夫妻同饮，他怎么叫我献饮呀？莫非是我失虑了这？夫人啊，那这
是天荒地老。对，是天荒地老，是天荒地老啊！郎君也不认。又是风天阳，原谅我大姐老去心慌从前他一语到心上，我要给你们这一家。下回都想起来了，想那朝中大臣都为这些听音剧，得下官去敬酒一叙，即可具位。此次郎君请辞别。好。送郎君不曾扫礼。为了我差一个人落下。
好心啊！快去衣服啊！总算是
兄妹俩自动情他不知今寄宿在哪里中？路往他推。不比我要求哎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这里美女，你到哪一边去看一看啊？哎呀，我等你是个我这里美女，你要被车是不是？那，过来，不能被车。我不能被车，
你是个小心点哦。是的啊。贾月哪里？夫人，贾月，你到县里把那个言论成语带来接我。是。哎呀，急死了呀，急死了！你可真是个府上的菩萨，傻傻肚子包围着我啊！本夫人言论成语带到。贾月，你可知道？他们可是言乱成语，那是你的舅老爷不义奶奶，把得他引起。是，有请舅老爷迎奶奶。以其悔恨之心，为今岂是记仇之身？是多谢姐姐。姐姐，可你也不拿来，还是将衣裳换了吧？还是今年过去换上吧。好，就像那家把那个料拿出来给。是。那好，家丁，这是在想。你们都好吗？好是好，吃的鱼穿的嘴啊！你过来，快把衣裳换了吧。就像那些还有半夜死
其实我觉得我应付也就算了。这下梅香，你们与我之类，你们这个鬼想啊！今日里要是他小姐他不和想这悲剧，你们两人呀就休想吃累。大小姐，你往此何下了吧？
啊！你们快弄死我！好，不错，你抓过去啊！给我拿过去！
刚才这个女人那是大小姐，你这是无言乱语，快我们当面的。哪怕你刚到将军，我也要讲，我也要杀。老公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哎呀，陈公子呐，是他贪图荣华富贵，与夫人设下一计，妹妹之家藏进而来，与你成亲，将大小姐给嫁他人。大小姐誓言不从，将她关在望月里，要将她慢慢烧死。可怜大小姐上天无路，下地无门，只有跳窗而逃。可怜大小姐身体受伤，那是年姑被她藏进来找你的呀。陈公子也要为大小姐伸冤呐！老公，你快起来！你是放在那个女外就是大小姐。是啊，那她怎么变成哑巴了呢？哑巴是啊，陈公子，你叫大小姐来查个名，直播间吧。好，来呀，在女外上。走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你讲完了，你讲啊！他叫你吃哑铃。大小姐，你放心，让我为你生个。陈公子，将你茶一用，要他不用，常言他金茶吃哑，银茶能讲。好，将你茶去给他。老爷，苍天，天哪！我一直想去，能家开养育，为我大小姐生育。老爷夫人望你前天之灵，保佑大小姐呀！大小姐，老奴来了！哎呀！骗他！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你经过杀人灭口了，要将他绑下去宰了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你醒醒啊！冤枉啊！大小姐，
几梅花变成丝。他母女老百姓都来参我两院的邻家，希望眼顾少雨泪，我跳上高声最天呀，快顾生最心内将我去藏在石头，送马迎送茶，面部白路上京城，谁自有心情，他不要。送远近。
老公想以不可领地到世界上，我想生你作为礼物，不知你意下是何啊？不，老奴哪有这样好的福气哟？爹爹在上，随黑了黑一拜，快让他起来，快我起来！带上来，好。走，大兄，给老板娘来这样，看起来是给你把他带来嘞。哎呀，女主！哎呀，阿妈，侬问我跳了来做啥？哎呀，事情都吹帮了。啊，来了，希望超儿子。来呀！小儿女们关也死了，再等确认赛。请小姐侧堂。是。我去，心碎不了啊！内姑她为我而死，我要不管为情，为内姑随行。恩妻大爷大恩，皇祖无不依从，来送小姐为夫。